整个置身在茶园当中的露营区，非常的美。今天就是我们要去避难。每次要去露营前都要搬这么多东西，而且还没完哦，明天还有一趟。今天是露营前的一晚，把今天最重的搬下去。然后我就是负责在旁边等的人。怎样？因为这个工作需要极度的专业。如果是我说的，我一般人啊，所以如果我说的有人一定不满意。还要再调整吗？调一下。我觉得我们已经差不多弄半个小时超过了吧。那第一次呢？我们每次都是趁半夜在搬东西，这时候也不会有人搭电梯，所以我们可以一直霸占着电梯，也不是霸占了，就是比较不会影响到别人使用。今天收的不满意吗？对啊。为什么？没有整个方方正正，然后很紧密的贴在一起。哎呀，基本上就是载着出门就好了。终于出门了。对啊。怎样？为什么你要这么大声？因为你重复好几次。因为我在要录一个我觉得讲的比较好的。柚子很可怜，就坐在我的脚下。但是我等一下应该会让他上来我的腿上，只是他其实没有很爱跟我一起。然后这次的后面特别的满，所以柚子没地方坐了。可是其实跟别人比起来，我觉得我们算是还好，有些人都顶到天花板。好了，专心开车。Quiero un carro que corra más. A veces yo soy yo, yo voy a ser otro yo. A veces yo soy yo, yo voy a ser otro yo. 这时候呢，来到我们的营位，通常我们都会直接先把天幕给搭起来。那搭好天幕之后呢，我们才会来看说这次的寝室帐啊跟厨房要怎么样安排。通常有可能会讨论到吵架，因为有时候可能他想要摆这里，我想要摆那里，但无所谓啦，反正最后就是一定会顺利解决。就来看一下我们是怎么样子把帐篷搭起来的咯。这时候就有点想要分享一下，因为另外一个我们一起常常会出去露营的朋友啊，就是她老公就会负责搭帐篷，然后她只要在旁边拍美照就好了，使得我真的非常的羡慕。那我们现在搭了这一个寝室帐啊，其实我们已经搭了应该1-2年超过了吧，就这个已经用蛮久了。不过老实说到现在，我每次就是要搭的时候，还是需要花一点时间。然后有人就会搭到生气，因为想说哦，你就已经搭这么久了，怎么到现在都还不会搭？但没办法啊，就是反正我每次搭完就是忘记了。搭完寝室帐之后，我们就会把其他的东西都搬到天幕下面。这时候呢，我先生路易斯就会开始安置他非常满意的厨房，我就默默乖乖的去安置我们睡觉的地方。接下来轮到我要布置室内啦。那我会先铺这一个室内用的垫子，然后才会再用床垫，然后2层加起来非常的舒服，都不用担心会太硬睡不着。本来一开始我们都只有用这一个就是原厂垫子，然后它没有说非常的厚，但是我一开始觉得还蛮舒服的。可是后来开始越来越多次的露营，就是会到那个有石子啊，或者是草地比较不平均的地方，那我就会觉得睡得不太好，然后之后才开始加装用床垫。然后这个没什么技巧，就是把它摊开而已。这样就完成啦。
但其实才只是第一步骤而已，接下来还要用充气床垫。这个就是充气床垫本人，现在看起来小小的，可是它等一下弄大的时候真的非常的大，我觉得至少3到4个大人睡觉都 OK。不要看它薄薄的，超级重。With a substance that is pure. And I said, darling, I'm feeling rich although I'm poor. I said, darling, in your arms I feel secure. Darling,然后接下来我们会铺上我们的床单，那这个床单我们就是跟枕头用真空袋收在一起，不然它真的非常的巨大，很难带出来。然后因为我们又得睡这种一般的枕头，所以又特别的大，那种充气枕我觉得真的不是很好睡。可是就看个人习惯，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带一般的枕头的话，可能就是得把它真空一下，不然真的很难带出门。然后接下来我要先来装我们的床包。好啦，然后这就是我们的床单。这个床单呢，我们是在那个虾皮上面找卖家定制的，就是一般如果是现成的花色，可能就是我们比较没有那么喜欢，所以就是找人家做这种素色的，然后就看你的床包你的床垫买什么尺寸，然后就跟他们讲，他们就会帮你做好你的尺寸的床包。好啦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我觉得非常的舒服，每次都睡到起不来。现在在阿里山的福山新月，这是我们第2次来了，就是觉得这里很不错，然后离高雄又蛮近的，不用开车开很远，这是带家里的人来。然后这边的话有2个露营区，就是福山新月的上面，还有一个是三元星哦，我们2个都有来过。满满的阿里山茶园，然后它这个应该是原本是茶园改的，它的营区是一层一层的，然后景色也还不错，就是上下左右都是茶园，然后再往上一些，哦，有点臭，这里超，等一下，这里超臭的，不知道在臭什么，应该是肥料的味道吧。可以看得到这个茶园，可是我柚子的晒一直就是，这里真的很美，而且露营区都整理得蛮干净的，我觉得重点是草坪很漂亮。发生意外了，有人在拍美景的时候打着赛，所以就是拍摄的时候要小心。好大一坨，整个置身在茶园当中的露营区非常的美。然后我们前一天就来夜冲了，这次夜冲的人超多，你看现在早上9点多而已，整个露营区满满的，超级I don't need anyone to tell me that you're nice. When you whisper to me, darling, I can't get enough. When you say I don't need anyone but you, I know the love will see this through. 那一天在家里先做的排骨，今天终于要变成肉骨茶了。可能会变肉骨茶，那不然可能会变成什么？也有可能会变一般的排骨汤。排骨汤好悲哀哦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用的是猪排骨，然后这个是好市多买到的，它已经先切好了。不过因为上面还有很多，还有留了一些脂肪，所以我们要先把脂肪先稍微把它去掉，免得汤太油。只要带着这3样东西就可以煮好一锅汤了。我们昨天处理好的那个排骨已经烫好了，然后就把它整个放在锅子里。因为冷冻过了，所以整个一大坨。是的。
然后还有蒜头，来吧，蒜头，开水，你跟我搞，我搞，等一下再加。好，然后还有那个肉骨茶的香料包，总共2包，放进来。等一下我再把水加满。然后我会先在这里，就是先用瓦斯把它煮滚，大概煮1个小时以后，再把那个香料包拿出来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会把它再移到烽火台上面，比较省瓦斯，就可以让它慢慢煮1到2个小时。If you want to, I don't need anyone but you. I know that love will see this through. We can go anywhere tonight. If you want to. 这位先生，请你现在在做什么？在种火，他要烧我们的帐篷哦。我要烧别人的。现在正在准备晚上肉骨茶要炖煮用的烽火台。对，因为就是肉骨茶还是需要一些时间煮，然后因为呢瓦斯罐蛮贵的，所以就是刚好就是用炭火来煮比较省。然后晚上今天也冷冷的，晚上刚好可以取暖。真的。补充说明一下，我曾经发生过一件很蠢的事情，就是在才刚开始要露营的时候，有一次我们就是去那个户外用品店要买炭精这个东西，然后我买的时候就是先问店员说，请问没有卖木炭？然后因为我那时候根本不知道什么木炭、木精就是有什么不同，然后就那店员就跟我说，就是有啊，我们有卖炭精，然后我就心里想问号，想说炭精，然后下一句我就很白痴的问他说，请问那是液体的吗？因为精这个字，我就会想到什么洗碗精啊、洗衣精啊，我就想说，原来有炭精，就是原来有液态的木炭啊。你以为是酒精膏吗？对，是三八臭臭锅。对，然后结果不是，就是叫炭精，然后这个人就在旁边白眼我，对，也不救我。我觉得店员应该也是在心里有默默翻了300个白眼。想说哪来的白痴？我突然想到说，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很多人都会觉得怕来露营白天很无聊，但是我们觉得好像不会，就是一整天的时间就这么过去。就像他刚刚在剥蒜头，然后准备晚餐，然后放空，然后今天因为有点下雨，所以没办法晒太阳一下，不然我可能就会铺个垫子，然后在草皮上面晒个太阳。露营就是要无聊，不然然后不停的吃，然后滑手机啊，看书啊，就是没事干啊，就是要无聊。所以不能看书，可以看书啊，但是不要搞得太忙。对啊，就是我们就也不会说还要去附近哪里的景点走走，我们可能就是比如说像这次在阿里山，然后附近就有茶园跟一些步道，我们就会去散步，然后带柚子去看看，然后他去探索一下这样子，不会说真的还要开车，然后跑去一些很远的地方。这天肉骨茶煮到一半就开始下起了雨，之后我们就没有再多拍太多的画面了，忘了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肉骨茶好不好吃。不过呢，是真的非常的好吃，就大家如果未来有要去露营的话呢，也建议食材可以先准备哦，这样去现场的时候就不用花太多时间。